什么叫当时只道是寻常啊？就是他来的时候你明明一无所有，他走的时候你却没想过自己会失去那么多。你以为常去的那家饭店很好吃，傍晚回家路上的晚霞很美，直到你意识到你再也无法和他吃同一道菜，分享同一片晚霞。那难过是因为不习惯吗？人总是喜欢用失去后的痛苦来衡量爱的深浅。最好的时光不一定什么都拥有，但一定什么都没失去。可惜当时只道是寻常，待到懂时已沧桑啊。